师呢，他就讲说啊，不是呢，这个三生啊，成人我，就是不是呢，在分别啊，你我他，而是呢，为了我们呢、啊，这个修道不落入哦那个断常坑，那个断见啊跟常见，因为我们很容易啊，在生活之中呢，很容易就进入哦断见跟常见。那个断见啊，我们最容易了解就是一了百了，一了百了那个叫断见。那我们也内心深处啊都有一种当人啊永远都是当人，佛啊有佛的那个根基啊，都义无不顾，那个叫常见。啊，凡尘哦不是这个样子的，所以我们不要落入那个断常，断见跟常见，因为凡尘一切都是无定，没有固定，因为呢无定我们修道才有用，我们呢可以修正来成佛，那凡人不修做得不好，会落入三恶道，所以都没有固定，所以法无定法，没有一定的。这边呢永嘉大师怕我们落入那个断肠坑，上个礼拜我们也有讲嘛，我们说这个努力度化众生是什么戒啊，一个礼拜就忘了，对，就是常戒。那我们呢都不去度众生叫做什么戒？这个倒还容易知道，这个是十一断戒。啊，要怎么样呢不落入断常戒？对，都还有一点印象，就是我们度化众生，没有一个众生是我度的，我们努力去度，可是呢都不住在那个功德下，因为众生都是自己发心，自己来修道，那个才是主要的原因，那我们呢度化众生是众生的增上缘，增加向上的一面，所以并不是呢我们度化众生不修呢，不要说我们连佛都没有办法，所以我们要发心来修道才是最重要的主要原因，所以我们自己本身呢就是要发心，要呢自己有坚定的心说我可以成佛。各位今天有了没有？有了，都不错了，这个表示说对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有把握，已经可以去摸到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可以体会的，可以领悟的，所以呢对那个成佛就有绝对的信心，而且是从自己的心里产生，不是希望，而是真正的可以，早晚而已，一定可以成佛，所以我们大家互相勉励，灰不灰呢是不是这个差之毫厘十千里，所以我们一定要了解到那个灰不灰是不是因为凡尘有很多不能执着文字的，一执着文字的时候我们很容易进入那个两边，像我们那个佛性本体说它是确实存在可是没有形象，没有形象还确实存在这个有一点矛盾，既然确实存在就要有所证据那我们的佛性看也看不到，摸也摸不着就是让我们有一点这个很不容易去体会。那么在文字来描绘佛性的时候很容易落入那一种灰不灰是不是那种状态之下。那我们假如说对佛性没有确实的认识就会被文字障碍，
就变成哦，哎，我们哦那个理解啊，哦那个了领悟哦那个了悟的那个程度啊，哎会不同。那只要哦差一点点哦，差是毫厘呀，哦一毫一厘呀、啊、是非常的小，还没有千里呀、啊、就会失之千里。哎，好像我们那个哦那个开花的时候，吃花的时候啊。哎，只有哈、哦、差么一点点，可是哈、哦、它越走呢，就哈、哦、越偏呢，就相差越多了。哎，所以我们了解说，哦，在开始的时候啊，哦，绝对不要有误差。尤其呢，我们现在哈、哦、等于是起步的时候了，那起步呢，啊，或许都鼓励哦各位能够实际做，那实际做一定会有问题呈现。那问题呈现哦，自己没有办法决定哦，一定要问哦。所以或许很高兴呢，各位先生都能够做，也能够问，说万念放下哦，一念所现，不是有这样问吗？哎，这个一问的哦，或许就知道说哦，那个已经哦是有一点贪心哦，又想呢万念放下，又想一念所现，这样哦。它是两个法门，哦，万念放下是一个法门，哦，守闲呐，一念守闲呐，又是另外一个法门。那你这个里面的差别啊，一念守闲呐，就是表示我们的妄心多，杂念多，哦，要先呢守闲。那守闲呐，各位先贤，是我们哦，哎，那个佛性的功能作用，佛性的功能作用使我们呐、啊。可以来做哦，拼除哎那个杂念妄想哦的这一种啊方法哦，妄想杂念不容易去除掉，哎，我们可以用一念所学，哎，只要我们一念所学的哦，那个妄想杂念啊都消失了。可是我们要真正的哦进入啊很细腻的这个地方哦，各位一定要了解到。那个妄想是我们用力去想，啊，只要不用力想，妄想就可以去掉，哦，这个妄想容易。那么这个杂念呢、啊？杂念就是我们不想，它自己跑来。这个是我们六道轮回啊养成的习惯，习惯性。那我们呢要对付啊，哦，这个杂念、啊、一定要关照，就是哦有杂念来了，不要跟它对立，我们就看它。看着那个念，因为我们看着念的时候，那个念哦，它马上就会停止，就会消失。那我们做呢，开始做的时候啊，哦，那个力道来的杂念力道会很强，然后哦啊，那个次数会很密集。啊，只要我们按照这个功夫啊，哦，不要跟它对立，只要看住它就好。念杂念来了，看住它，它就消失。就好像我们在家里哦看家，然后小偷来了，在门口哦，哎，他在探头进来看，哎，主人在家，哦，那个小偷他就离开了。可是哦，那个小偷一直想要得到东西，他又来看了，哎，然后我们主人又在看家，哦，就不要离开了，哎。因为哈、哦，我们有时候啊，那个恒心毅力都不够，才做了个哈、哦、一下下的功，我要走啊，哦啊就放下，这样没有功效，哦，所以各位一定要哈、哦、继续哦看我们杂念，杂念来了把它看，哦它就消失，来了又看又消失，又来了又看又消失，那各位前学要了解到，虽然它哈、哦、还一直来，可是哈、哦。它的力道已经慢慢变得比较弱，然后那个次数哦就比较稀稀疏疏，没有那么密集了、啊。哎呀、啊，一直看一直看，只要我们按照这个功夫啊，到后来杂念都消失。啊，这个杂念没有这样关照哦，它不会自然消失啊。一定呢，在我们都没有哦起心动念都没有状态之下，它会冒出来。只要我们关照以后啊，杂念没有了，没有了哈、哦，我们妄想又不起，那么我们的心就清净。
那我们哈、哦、心清净以后，哎，可以回到不生不灭那个佛性本体，哎，就很容易呀、啊，哎，所以我们哈、哦、就是要自己呀、啊，哎，做这个功夫。各位有没有做啊？还在听的阶段了、啊、哈，没关系，先听熟一点，哦，再做，才不会哦这个状况连连，哦，第一次啊，这个。万年放下，他、哦、睡着了。第二次万年放下，哦，杂念很多。第三次万年放下，一念首贤，不是这样吗？所以哦，就怕我们不做，不怕我们哦这个做错，做错赶快悟，一定会哦哎有状况发生。哦，那我们哦听熟了，知道怎么做了，然后只要努力去做。所以呢，当我们、哦、做万年放下的时候啊，别的法门就不要做，做一个，哦，一个就好。当我们一念首贤的时候啊，别的法门也不要做，做一个，哦，一念首贤就好。做耳根连通，别的法门也不要做，做耳根连通就好，就一个，哦，要专一呀、啊，专一才是道。好、哦、啊，当我们呢，哦，那个在做万念放下，最重要的目的啊，是要认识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哦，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个我们万念的放下，哦，一念不生，什么缘都不要去攀，不要攀缘，什么缘都不要，什么来的也都不要管它，哦，全部都放下。那么这个时候啊，剩下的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哎，那个本体，那么在我们来讲，就是一个觉，哎，给我们的就是觉，那个觉啊，我们哦要启发它，那个是本来面目，所以我们成佛就是这个觉，这个觉在成佛的，啊，这个本来它就是佛，啊，所以能够我们把它修正，就叫觉者，哦，觉者就是佛。那我们现在只有觉，那个者还没有啦，哎，所以我们要哦先认识，认识以后要培养，哦，我们假如说时时刻刻能够做万念放下，那么等于呀、啊，这个时候、啊、哦，我们那个觉不局限在身上，它会慢慢哦扩充，扩充到我们周遭，周遭啊，等于哦是我们做。耳根圆通的功效，可是这个时候不要去管耳根圆通，你只要呢哈、哦、万念放下，记得就好，哦，记得说我是在万念放下，所以各位前行，刚开始的时候啊，要强烈的告诉自己万念放下，万念放下，虽然是有为，可是无为要从这里开始，你一直万念放下，万念放下，甚至连在睡觉哦，你还在万念放下，万念放下，很好睡的。明天起来精神很好，为什么？因为没有胡思乱想，哦，一直啊都万念放下，所以啊，已经使我们的心性啊清净，啊，心性一清净啊，哎，我们的身体自然很舒服啊，哦，所以呢，只要我们肯做，哦，这个万念放下，然后就不会哦，哎，这个晚上睡觉翻来覆去的睡不着，不会啊。哎，万念放下，万念放下，睡不着啊，就是我们在想东想西呀、啊，哎啊，就有烦恼。那烦恼一产生的时候啊，哎，这个哈、哦、身体的能量啊都在消耗，所以明天起来啊，这个头会痛，哦，身体会不舒服。哎，那当我们来做这个万念放下，哎，刚好啊，把身体的能量都让它呢哦留在身上。哎啊，所以啊，拼除外缘，哦，万念放下，万念放下，拼除外缘，哎，心性啊清净，连睡觉都在做，哦，各位你一定要做，哦，这个有实质的功效，哎，就是真正的哈、哦，可以让我们得到实质的利益，哦，啊、很重要，所以这个恢不恢是不是啊，一定要哈、哦，哎，搞清楚。是就是是，非就是非，哦，不能哦啊含混，不能混淆，哎，所以一混淆的时候，我们就哦做起来啊没有信心了。
那我们很笃定的时候，就有了啊，只要肯哦，按照这样有那个恒心毅力，自然而然，我们那个哦，一般呢在讲说哦，那个结生胎呀、啊，各位有没有听过？有没有？一般都把它引用到哦，我们那个练气的哈、哦，硬功的哈、哦，说修到什么程度可以结生胎、啊？各位姐姐，那个圣胎啊，可以呈现作佛，就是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那我们哦，去认识它、启发它，那个就是圣胎哦。我们已经熟悉它了，已经可以的哦。这个掌握、啊、佛性不生不灭哦，那个本体的整个轮廓，那个等于是出生了。那出生了以后啊，这个圣胎出生了哦，已经出世了。要如普哦，三年如普啊，他就会啊，自己会走路，然后自己会吃饭，然后会做事，哦，慢慢就茁壮长大。那茁壮长大以后，所有佛性的哦那个功能作用啊，五眼六通啊，全部会具备啊。我们不用求神通哦，做耳根圆通也不是在做神通，可是呢，各位先贤。哦，因为这个是不是会不会啊？我们说神通哦，我们现在都有了。各位有没有到过那个高铁台南站？有的没到过了哦。那台南火车站有没有到过？大概比较多了哈、哦。各位想想，我们神通哦，一想到台南火车站，那个轮廓就出来了，有没有？有没有通？没有通啊。还不了解啊，不了解那个台南火车站的那个哈、哦、那个形象嘛。我们有去过就一定会有印象。我们现在哈、哦、一想一念之间呐、啊，就马上呈现。那个不是神通吗？哦，我们去了又回来了，又坐在这里了，有没有？很快啊，哦，比那个什么都快，比飞机还要快。所以我们都有哦。那我们呢？啊，这个在凡尘啊，首要努力追求的哦，不是这个，哦，这个是佛性的功能作用，哦，自然而然啊，我们只要进佛性本体，功能作用都会有，所以当我们能够时时刻刻啊，做万念放下，哦，以往啊，或许看那个哦，历代的那个禅宗祖师啊。他们的、哦、那个做的功夫啊、哦、像六祖就做15年，然后呢、哦、历代呢他们、哦、大概最快也要12年、哦、就可以全部都具备了。那我们、哦、现在做个、哦、一两年两三年、啊、最起码我们的、哦、那个第六感、啊、都特别灵敏、哦、今天发生什么事遇到什么人我们都哦，事先会有征兆，或许不鼓励人家去追这个啦，可是它自然会呈现，你自然会知道，甚至于你今天要出门，这个天气也很好，那个佛性都会告诉你要带伞，要带伞，你会告诉自己，他都会怕雨哦，天底下会不会掉雨伞？可是哦，你到中午到下午，真的在淋雨了。啊，那个时候就后悔，没有听佛性的话，真的还是吃亏。有时候还会告诉你，这边哦，向左转，不要向右，向右边一走了，你有灾难。你会说骗人，你就偏偏走，真的就有灾难。那个为什么？就是你的佛性啊，那个灵敏度啊增加，灵敏度一增加以后啊，有很多事啊是不可思议。遇到会有世间的征兆啊，那个是世间的征兆哦。你看有一些动物啊，天灾地变啊，它比我们人都要早知道。那我们人是万物之灵呢，为什么比那个动物还不知不觉？有没有感觉？哦，像有那个地震的时候啊，你看有很多动物不是都一直在跑吗？哦，集体的在跑，集体的在逃避那个灾难。那我们人为什么不知道？就是我们用错方向。
假如说我们哦肯哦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啊，哎，都把所有的精神内收回光返照，那我们全部的那个灵敏度啊，啊，一定比动物增加了哦很多倍啊。啊，怎么会不知道呢？一定知道，对不对？合不合理呀？嘿，很合理的啊，因为我们精神都外放哦，被现象引诱，那现象把我们引诱了以后，哎，我们哦那个本能啊，哦佛性的本能本来作用啊，发挥不了功能，不知不觉，所以哦，哎，我们那个啊不知不觉啊，叫什么？叫无明啊。哦，不知不觉叫无明。各位现在有没有无明啊？不但有，还很强哎。哦，为什么？因为起心动念就是无明。那我们有没有起心动念啊？哎，时时都在起心动念，对不对？所以哦，那个释迦牟尼佛啊，哦，那个回答哦，那个文殊菩萨的。哦，那个问题呀、啊，说一切如来本起因地，皆依呀、啊、圆照清净觉相，永断无明啊，方成佛道。不困难哦，就这样哦。哦，一切的如来，所有的如来，成就的如来，我们也都是如来啊。可是我们还没成就啊。哎，他、啊、说一切如来本起因地，根本就要从因地。那因地呢，就是不生不灭的真心哦，不要用生灭心呐、啊。我们因地用生灭心来修，那个果地啊，就是生灭的果报。那生灭的果报就是六道轮回。那我们用不生不灭的真心来修道，那佛的果位啊，不生不灭，是不是一致的就可以啊达到？哦，所以一切如来本起因地。因地很重要、哦、一直强调一定要找到不生不灭的真心，用这个真心来修道才会成道、哦、那么皆依就是依赖，依赖什么？圆照清净觉相、啊、所以我们能够圆照，各位前行，就是我们万缘都放下，然后产生出来的那个觉、啊、它已经在圆照圆满的照耀清净觉相、啊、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已经呢我们已经在圆照清净觉相、哦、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永断无明，永远呢断除无明。无明是什么？就是起心动念，我们把起心动念永远都断掉，没有没有起心动念，方成佛道就可以啊，永远都成佛道。所以哈、哦，我们在生活之中啊，就努力的训练哦，万念放下，一念不生，不要起心动念。只要我们起心动念的，都叫无明。因为起心动念啊，就是不觉，不觉才起念。那我们都没有念，万念都放下，那个叫正念。那么正念、啊、就是呢从我们的佛性、啊、发挥正知正见，那么正知正见、啊、是从佛性本体发挥、哦、我们要用就是要用这个、哦、那么正知正见呢、哎、我们换一个名词、啊、叫做佛知佛见，那么佛的知见、啊、都是从佛性本体生发，那我们也可以用，也可以拿来哦，处理生活上的哦那一些细节，所以要训练自己呀、啊，哦，事来则应啊，事去则见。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已经啊，整个啊，都在真理，都在我们觉性之中，就叫圆照清净觉相，懂意思吗？不会很深吧？哦，听有了哦，有没有？可以啦齁、哦哎啊、所以不困难、哎、就是这样，只有这样而已啊，一切如来本起因地，皆依圆照清净觉相，
永断无明，方成佛道。哦，就这样而已啦，这简单啦。哦，可以从凡夫地呀、啊，哎，那个如来因地哦，就是凡夫地。然后呢，到哦已经成佛道，那个是佛的果位。从凡夫地呢，然后到佛中间的过程啊，就是这样，圆照清净觉相。那我们没有圆照清净觉相，哎，就可以落入六道轮回。我们落入六道轮回好不好啊？不好，要受苦，对不对？哎，很苦的，凡尘哦，这个年岁越大哦，越知道苦啊。那个吃的苦越多哦，越不想哦贪恋这个凡尘。那年轻人哦，有好奇心呐、啊，还想哦说这个凡尘很好玩。现在哦，这个交通发达，哎，可以到世界各国去玩。其实去玩很累的啦，哦，很累。嗯，我们要知道呢，所有的凡尘啊，三有大地啊，哎，都是我们的真心啊所呈现，所以认识真心重要哦。去玩那个不是很重要哦，我们呢就是要了解我们整个啊哦那个佛性都了解，那么整个所有哦这个娑婆世界、啊、哦都已经呢可以掌握、啊、在手上。因为我们有起心动念，才有三河大地，才有这个世界。因为有了世界，我们才哦降生，哦，因为降生在凡尘啊，造了很多业，所以才哦有业果一直受苦，哦，世界众生业果，就是引起我们哦六道轮回的一个哈、哦、依报环境。那我们哦，只要不随。不随着世界，不随着众生，不随着业果，不随着他们的话，我们就哦，这个三也断故，三因不生。哦，那个因啊，世界的因、众生的因、业果的因，全部都不生，这样就脱离苦海。佛讲出来是很简单的、啊，那我们想一想说。这个世界不随，然后众生不随，然后业果不随，做起来还真的不容易。我们随不随啊？随不随？我们都随了。哎，人咧行，咱跟人行，是不是这样？这个叫随啊。哎，他不随的话哦，心里面就是要有主张。哦、我们自己、啊、有自己的主见，对真理的认识，说凡尘所有现象都是因缘际会才有，所以我、哦、并不是随着这个现象，我不随现象。假如说我们对现象产生喜欢，产生讨厌，那个叫随。那我不对、哦、这个现象产生喜欢讨厌，不产生喜欢讨厌就没有取舍，没有取舍就不随，这样懂了吗？懂不懂？比较容易做的哦，有没有？还没有啊？最起码要先知道了哈、哦，我们先知道，说凡尘的现象或是呢事情，都是因缘际会，因缘际会啊，然后。哦，才有这个现象，缘聚则生啊，缘散就灭。所以现象是假的，哦，要一直告诉自己啊，现象是假的。那个事情也是一样，因缘际会啊，事情才呈现，所以事情也是假的。那各位先生，我们遇到事情的时候啊，有没有哦暴跳如雷的那个啊现象出来？那为什么会暴跳如雷啊？就是危害到我们的潜力、啊、就会暴跳如雷、啊、所以各位就是要了解、哦、这个都是虚幻不实在。我们生来有把潜力带来吗？我们生来有没有把责任带来啊？没有啊，我们有使命任务。我们不是有唱七年吗？我们在老母身边都有花园，在老母的莲前、啊、
都有化验，要生动美化这人间，有没有？哦，这个我们都忘了，因为六万年的，我们不是落入凡尘六万年的吗？假如说六天前大概还可以回忆啊，六万年了还是故啊，是不是太久了？哎，都忘了啦，说忘了说没有啊，我哪有在南无莲前化验要度化众生？哦，各位先生都有，因为我们本来就是一体的，度化众生是度化我们性分之灭的众生，并不是去度外人的，不能把它认为是外人，那个都是我们自己，所以度化众生呢，就是度化自己，我们有一个念头就是一个众生，然后呢，把所有念头都度尽了，没有念头了，众生都成佛了。这样你问一下，所以要告诉自己起心动念，一个众生出来了，又起心动念，又一个出来了。我们一天有几次的起心动念？数不清的哈，不要多省，不爱省，这个已经这个太多了，所以我们这个时时刻刻都呈现无明。那所以要我们万念放下来启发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我们才有办法圆照清净觉相。清净觉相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我们能够圆照，用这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圆照整个虚空，整个虚空呢都是我们佛性本体，这个时候叫做证悟本性成佛。所以并不是很困难，只是我们有时候都不愿意，因为都讲只现鸳鸯它都不现仙，所以那个就离得很远，离这一个要到达我们圆照清净觉相，那个就已经南辕北辙，已经没办法了。所以我们想度这种人就不好度，那我们呢自己本身呢、就是要了解你羡慕鸳鸯它的寿命能够多久，最好最好很美满多久？100年？不可能嘛，不可能出生就结婚的然后到老都没有这个离开过，大概也不可能啦我们减个一半，50年，那50年也才50年啊，那么短，那么短，你都投入那么多的精神时间去追求，那到后来呢，还不是要要分开，对不对？所以我们不追那个事，我们要追的是亿万年的事，亿万年前，亿万年后，全部都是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就是这个，所以我们才讲时事古今不理当面，我们这个永嘉大师也讲这个不理当处常湛然，有没有？那个不理当处各位前辈，那个当处就是我们万缘放下，一念都不生，那一个地方所在，那个就是圆照清净觉相，就是清净觉相。这样有没有连起来了？所以那个时事古今不离当面，就是这个不离当处常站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所在，就是时事古今不离当面。所以我们能够呢先呢知道根源知道呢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能够到达这个亿万年前亿万年后都不会变化的这一种现象，那我们中间不管在什么样的变化我们能够抓到源头这样呢就不会离道，
绝对的不会离道，哦，最重要。所以我们这边这个这个机缘啊比较殊胜啊，所以一讲了哦，才半年的时间啊，哎，听懂了哦。各位有没有听懂了啊？很多人说哎，有一点味道了哦，哎，刚开始的时候真的啦，哦，都很不耐烦。老师啊，我们这个班要研究多久啊？都听不懂呢。老师说哦，这个一个月不懂啊，哦，两个月就懂，两个月不懂哦，半年就懂，半年不懂的话，一年就懂。哎，我们都还不到半年嘛，哦，因为中间还有休息一个月啊，哦，所以还没半年。虽然经过半年，可是哦，中间有休息一个月，哎，所以还没。哎，竟然很多人都反应了，哎，有啊，开始的时阵哦，哦，尤其咧讲耳根圆通啊。真是你把这背尾筋啊度孤啊真爱困啊那背尾筋不过现在吼，哦，诶，听有啊，哦，我自己也来啊，哦，不用人鼓励，高不高兴啊？高兴，哦，或许回去北部呢，问一问北部前线说你们听多久才懂啊，哦，他说一年多哦，这个比较精进的哈，哦，那些浅显或许都去问，大概哈，哦，哎，最快要一年多，哎，我们都还没半年就懂了，哎，要不要很高兴？哎，要很高兴哈，哦，对，哦，哎，要努力追求，因为这个是我们一生之中啊不会后悔的事啊，哦，我们在凡尘追求凡尘事啊，到最后一口气不来，一定都会后悔。啊，我一生哦，拢用来用来唔丢去啊！那我们修道哦，绝对不会哦。你修了多少呢？都在现分之中，纵然没有成佛也没关系呀，啊。哦，一定呢，早晚可以成。哦，我们中了佛音了，啊，绝对的佛音哦，一定可以成，绝对从内心呢产生信心哦，所以信为道眼功德母，一定要对自己呀，啊。哦，有信心，那要对自己有信心呢，不生不灭的佛心本体啊，一定要去摸到，哦，要能够体会，要能够把它呢，哦，培养茁壮长大，这个呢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哦，一个方向目标。那我们抓住了，哦，只要呢我们抓住一个方向目标，然后真理呢在努力的，哦，熏习，哦，一直听一直听，只要你一直听呢，不熟也熟了。哦，这个真的三河大地就变成自己真心了。不然我们都没有听过哈，哦，三河大地是三河大地，我是我，那也变两座会。哦，原来呢都是我们的哦真心呈现，没有心呢，啊，就没有外面的形象。因为有心，所以才有万象。所以我们要知道呢，能够看到能够听到都是我们的真心作用，哦，所以在眼睛呢叫做见性，在耳朵呢叫做闻性，在鼻子呢叫做嗅性，哦，然后在嘴巴呢那个叫味性，身体呢叫触接触触性，哦，都有啊，哎，都是佛性发挥出来，可是我们都利用而不知，哦，日常在用都不知道啊，知不知道？日常在用啊，知不知道我们佛性的功能作用？都不知道，都以为身体嘛，哈，哦，哎，讲哦，咱辛苦在做，哎，辛苦干那我搞的，所以哦，各位要知道，不是辛苦在搞，是佛性在搞。哦，佛性呢，哦，它很哦奥妙的，很不可思议啊，它一定要认识。啊，要认识呢，就一定要回光返照，哦，然后我们有空闲的时候啊，哎，就可以做万念放下，然后一念不生，把那个不生不灭的本体啊，佛性本体哈，哦，哎，很熟悉，哎啊，这样呢，它一段时间呢，啊，就会有哦敏感的哦那个第六感，敏锐的哦那个第六感，哎，我们呢哦要了解说，时间再久一点，般若妙智慧啊。会生化，所以我们刚呢开始研究呢《六祖坛经》的时候啊，或许有些呢
啊，将那个哦五八六七口音转啊，先哦说说，我们就可以马上做，还记得吗？我们开始讲的时候，我们说借着哦六祖坛经来讲心理心法，所以我们重点呢是在心理心法哦，以六祖坛经呢是我们的文化背景，容易了解，所以我们借着六祖坛经来讲哦，啊里面呢六祖都很白话。哦，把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呢、啊，哎，整个都摊开来，让我们彻底了解，哎，所以我们可以从六祖坛经呢进入，哦，进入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质。啊，所以哦，那个五八，各位浅浅，五是什么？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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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香拢未记哩啦，唔是未香啦吼。哎，那个五啊，就是眼、耳、鼻、舌、身五个。哦，八呢就是阿赖耶识，六呢就是意识，哦，七呢就是摩那识。哦，五八是果，六七是因，五八六七果因转。那因啊，就是因地，开始的时候叫因地，果呢是成就。哦，啊、成就呢？那个啊，哎，五八是等到呢，哦，因地的成就才哦去转的。所以我们先开始啊，是从哦第六、第七，第六的意识，第七的摩那识，从这两个开始做。那我们哦平常在完成用，哦都是用呢那个第六意识，意识啊就比较浅，第七哦是意根。哦，它比较深，所以哦，一根呢是很省思量哦。我们做起眉头哦，在想的那个就是用第七识。那我们一般哦，呈现马上呢哦，能了解那个是第六的意识。那我们现在修道要把第六的意识啊转成妙观察智。那六祖就讲妙观察智啊。见灰功，还记得吗？就是见到灰有为功用，哦，啊，灰有为功用就是无为，那无为就是我们哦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所以只要我们肯把第六意识啊转成妙观察智，就可以见到呢我们佛性本体，那能够见到佛性本体呀、啊，就叫做始觉智。开始觉悟的智慧，那我们由始觉智啊来观照本觉理，本觉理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合以大觉，把我们那个觉性啊跟虚空合在一起，然后成究竟觉，究竟觉就是佛，这样呢又有一个哦怎么做的程序啊。哎，从第六意识转成妙观察智，妙观察智啊叫做始觉智，开始觉悟了，哦，开始觉悟的智慧，然后我们来观照本觉理，本觉理呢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呢合以大觉，跟整个虚空呢合在一起，成究竟觉，究竟觉就是佛。这样听懂了吗？不是一直在这样讲吗？哎，所以各位哦，就可以了解说，因为北部前学给我学说，哦，那个时候啊，他不懂就是不懂啊，话都是很白话，可是不懂就是不懂。那以后领悟了哦，一两年领悟了以后，再来听哦，哎，以前的那一些话，哎，还是一样，一样的话哦。哎，懂了懂了，他、啊、懂了以后，哎，想一想，还是一样这一些话，他、啊、那个时候怎么会都不懂？这样了解意思吗？差在哪里？各位浅浅，差在哪里？差在熏习呀、啊！只要我们熏习呀、啊，哦，那个性分之中啊，佛音就有，佛音就有啊，对我们佛性本体呀、啊。后、哦、就了了分明，就能够全部知道了，所以要熏习，
那熏习啊，最好的方法，有空闲的时候啊，哎，就是听的哦，那个啊 CD 哦，要看呢，还要坐下来哦，那个时间也蛮长哦，啊，所以听呢是最理想哦，可以啊，反复听，反复听哦，会很熟啦，听得很熟，到熟了以后，懂了懂了，一窍通哦，又窍窍通了，全部都通了。哎啊，对真理啊，就哎了解了，哦，然后了解以后，我们回顾，哦，回观啊，我们以往所走的路啊，就会知道说啊，较早拢吼，行一寡冤枉路，可是吼、哦、也没有啦，那就吼、哦、在养成呢，我们吼、哦、哎对这一个哦真理的那个熟悉度啦，好像呢说我们。哦，那个吃啊，哦，那个饼干，一直吃吃吃，吃到呢这个第十块的时候啊，肚子饱了，他就回想啊，我头前吃的糕点拢了，啊，我都提得第十块来吃就好啊，哦，啊头前遐都唔免吃就会使啊，啊，拢给了，各位先生有没有料？没有。他前面那个九块不吃的话，他吃这个第十块也不会饱、哦、所以我们了解说、哦、之前做的也有功效，哎，他那个甜地他把那个巴肚甜不甜跟第十块才甜、哎、所以我们了解说、哦、功不唐捐都不会虚气、啊、那个唐捐叫做虚气，就是、哦、这只的要放水牢那就都没路用，啊，没路用就谈钱了、哦、那个啊，范文我们比较少用到、哦、所以会不了解，嘿，那我们呢就是、哦、从那个啊六祖讲的、哦、五八六七呢这个果因转能够呢从第六意识啊转成妙观察智，然后呢把那个第七的莫那识转成啊平等现识，我们现在人为什么哦这个德性都没有，因为我们都分别心太浓厚哦，所以啊没有平等性，那假如说我们啊建立啊那个平等性哦，人与人之间啊不管身份地位啊哦，不管有钱没钱，佛性都是一样平等，哎，所以我们啊就是要尊重每一位哦众生，我们尊重每一位众生啊就叫供养之佛，众生都是佛啦，那所以我们对众生埋怨、哦、就是毁谤之佛，毁谤佛这个是啊维摩、哦、啊这个维摩诘啊维摩诘师他讲的维摩经里面呢就明白记载，哎，或许看到的时候哦，对众生埋怨就是毁谤之佛，各位有没有毁谤过之佛啊？有没有时常都在诽谤啊？没有啊。所以哦，这个语言让我们一听到哦，真的会哦，让我们很惊讶、惊到啊！对众生诽谤的时候，哎，你哦诽谤之佛，对众生埋怨就是诽谤之佛。那我们这个埋怨的产生、啊、是很容易的，假如说我们的、哦、那个、哦、比如讲我们在看视线被人家挡住，心中有没有埋怨？哦，你若起来以后给我动到喉咙看我，哦，你也紧起来边去，有没有埋怨？就产生了、哦、容不容易？太容易了，所以、哦我们很容易产生埋怨，啊，我们都、哦、没有知觉，没有知觉说我们心产生埋怨。那各位同学要了解到，这个刚开始都是一点点、啊、埋怨一点点，可是呢，它会累积，会累积呀、啊，哦，一点点，一点点，一直累积，然后累积到后来哦，变成对事情啊，哎，一有阻碍哦，就变成恨。会不会有啊？或者再说哦，这个埋怨最多的哦，就是夫妻、啊、
可以说哦，那个对哈、哦，那个夫妻呀、啊，对，针对对方都没有埋怨的哦，没有，找不出来，一定都有，有没有啊？这个夫妻之间哦，因为哦每天都生活在一起，那有一点意见哦不一样不合啊，就会产生了、啊。哦，就会产生，哦，而且呢，这个，因为哦都机会太多了，所以哦累积那个埋怨啊，就会有恨啊，所以啊才会有我们从那个报纸看到，那个一方一死掉以后放鞭炮，夫妻啊有一方死掉以后放鞭炮。那个为什么？他、啊、为什么高兴？唔免红苦多啊，对不对？有时候那个夫妻之间真的是冤家哦，不是冤家呢，不记仇，真的是冤家。所以哦，我们这个在生活之中呢，要转念，不要有那个埋怨。哦、不要产生怨愤，所以只要我们呢啊起心动念的哦，发觉到负面的情绪都来了，一定要赶快降服，要赶快降服啊我们那些不满的情绪，知道呢我们从先天来没有带这个东西来，不要让它呈现不要有我们要知道说。结成夫妻啊是有因缘、哦、我们要把所有的缘、啊、都变成善缘，纵然是恶缘、哦、我们也要变成善缘、哦、这样的话呢才能够了缘，了缘了以后、啊、才能够解脱，不然我们想解脱、哦、我们有结缘的话，那个缘都会把我们拉住，不让我们解脱，所以一定呢、哦、我们在生活之中啊要尽量哦，降服自己的所有一切情绪，再怎么不满哦，我们都要去克服，哦，让它都消失，这样会不会做啊？你看都不敢音量太大声，唔多啦，拄到时阵哦，你想看讲好，我拢家在无音。那句话有瘾哦，啊，特别生气哦，我气啊要死的时候哦，哈、啊，我那句话拢应该，会苛责啊，良心会苛责，所以我们哦，就是要了解到，凡尘呢，我们要朝好的方向去努力，既然来了，就是要了缘，把所有一些呀、啊，以往的业因呐、啊，全部都了掉，没有了，新的业也不造。旧的都一直聊，这样自然就可以解脱了，所以要自己努力，我们还讲到那个会不会是不是、哦、对不对，还真的蛮久的时间、哦、一个小时，这样的话、哦、看起来本来说、哦、我们这一章今天要把它讲完，不过或许也是讲、哦、讲不讲完没关系啊，只要是听得懂能够领悟、哦、那个重要、哦、知道怎么做怎么修、我们也都、哦、很有心、啊、也都蛮久的、哦、进入了道场求道以后时间都经过蛮长，可是呢我们回顾、啊、这样一路走过来、哦、让我们很得意让我们很高兴的事、啊、多不多、可以说不多了，现在都是坎坎坷坷，还没有抓到根源、哦、那现在我们可以、找到自己的根源、他可以努力的来修、修一天有一天的功夫、啊啊、就、不要放弃、借着呢、这个水火风土这个身体、啊、众人借我们用，我们借假修真，把佛性呢都让它发挥它的光明、不要再这个压抑他，因为如来不以世间共真、啊、世间以我真，
有没有？有没有听过？什么意思？如来是谁啊？哦，不错了哦，哎，大家都知道是自己哦，哦，我们自己的如来都不跟哦啊凡尘的所有现象，不跟我们呐、啊、身体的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啊，都不跟他争。可是哦，眼耳鼻舌身意都要跟佛性争，啊，只要佛性哦，哎，一看到、啊、我们这个感官在争了，他就退隐了，就不见了。是不是修养很好？我们佛性修养好不好？太好了，对不对？啊、哦，就是因为太好了，才让我们六道轮回啊。你看他怕的好啊，哦，出来用安尼吼，把这啊感官哦，眼耳鼻舌身意拢给压制。你别再出来做头，别再做猪了。哦，我已经出来了，这样就好了啦。可是佛心他不会这样，哦，他都会退位。只要你要争的话，他都退位。所以就是因为这样，我们凡人才越来哦越迷呀、啊，沉迷的越深，都以为自己哦很正确很对，哦六根对六尘，根尘相对啊，都认为是对对，对不对？对啊，还对啊。根尘相对啊，六根对六尘产生六识，那个都是因缘际会，所以佛教我们不要用哦，那个心意识啊会害我们哦，造业就会哦受苦。那我们把心意识去掉哦，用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哦，用它来哦应对凡尘的万事万物，这样就不会造业。没有造业哦，就不用受苦。哎，所以我们了解说呢，在这一种灰不灰、是不是的状态之下，一定要彻底的认识。哦，是就是是，灰就是灰。啊，是道则进，灰道则退。哦，老子所讲的，哎，啊，我们就是要了解，符合于真理，哎，我们就去做；不符合就不做。哎，这样也不会造业。哎，所以哦，不要呢差之毫厘呀。哦，就失了千里。哦，这个四则龙女呀、啊，顿成佛。哦，那个龙女呀、啊，就是在那个《妙法莲华经》里面的哈、哦，她有啊这个出现。哦，那个龙女八岁、啊，就成佛了。哦，在呢那个南方无垢，哦无垢世界成佛。他告诉我们八岁。那龙女哦，她又是十余啊，哦，天龙八部啊，哦，那个龙不是人八哦，是天龙八部，哎，天龙八部啊，龙女，她才八岁哦，哎，她就能够成佛，表示说呢，我们成佛啊，不再累积哦很多生很多世啊，只要你对哦那个万法。都能够领悟他的实相，哎，就可以了，就可以成佛。各位先贤，万法的实相，各位领悟了没有？有没有？有没有？万法的实相是什么？所以哦，各位先贤，这个叫做文字啊。万法的实相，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我们换个万法哦。就好像啊，还跟我无关系，无关系无。所以我们还有一句叫做“万象皆空”，有没有？难道空性即是佛性？或许不是是这样说吗？有没有？哦，所以万法的哦那个性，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那万法皆空，就是万法万象的。都是因缘际会，哦，是事情是形象，一定都是因缘际会。那既然是因缘际会啊，它当下都是空的，哦，它没有本性，哦，包括我们身体啊也是一样，也是因缘际会。各位浅浅，我们的身体怎么来的？
父母亲结婚了以后把我们生下来，对不对？哎，那个姻缘哦，忌讳二五成形啊，三五成现，那个姻缘忌讳，然后借的哦，天地的物质，所有红土，众缘忌讳哦，借我们用，所以众生哦，那个解说，众缘积聚而现的生相，叫做众生，是众缘而生啊。那我们的佛性哦，它没有生。这个身体啊是众缘而生，那缘聚则生，缘散就灭啊。哦，啊生出来以后现象，哎无哦生住异灭，它自然的过程。所以我们的身体啊都哦新陈代谢，哦生住异灭，哎我们没有一个人啊可以哦留住我们的身体，一定呢它都会变化。一直变化，一直变化，哎，所以哦，我们就是了解到哦，这个落入现象，一切都无常，一直在流转。那我们对呢无常流转的东西呀、啊，不要投入哦心神啊去追求，我们要追求就是不生不灭，哦，就是不会变化，就是常住的哦，常乐我见啊，哎，那个佛，哎，那个程度。哎，这个是值得我们追求。哎，我们用一生呢，哦，短短的百年来追求呢，哦，千亿万年的哦那个本体，证悟本体了以后啊，哎，我们可以啊，哦，与天地同寿。天地有多长的寿命，我们就有多长的寿命。哦，可以啊，千百亿化身。哦，那个呢，是我们追求的目标。哎，所以我们呢，就是要自己。哦，在心里面的这个努力，哦，告诉我们说呢，是追求方向对了，努力的哦，方向对了，就呢啊可以成佛，哦，所以八岁啊，哦，这个时间不是很长。那灰则呢，哦啊善仙啊啊生现罪。那个善仙哦，就是释迦牟尼佛修菩萨道的时候啊，哎，儿子。释迦牟尼佛呢，哦，这个视线啊，在那个建饭馆的哈、哦、那个王宫里面呢，那个生的儿子啊，叫罗侯罗。可是他在修那个菩萨道的时候啊，哎，他的儿子啊，叫做善仙。那么他哦。很努力啊、哦、可以啊这个修道哦四禅，就是呢把凡尘的这一些哦这个结啊哦都打开哦修道的四禅，结果去交到哦坏朋友哦交到恶友恶知识啊，恶知识呢都告诉他哦一些哦不好负面的那一些哦信息啊、他都听了、啊、所以我们在凡尘、哦、交友要很谨慎，假如说他都是讲负面的、哦、那个不好的，那我们不要交这个朋友，我们要敬而远之、啊哦、会怕我们受他影响、哦、因为话一听进耳朵以后、哎、他会产生作用。那我们假如说智慧都还不够、哦、波罗蜜智慧还没有发生、啊哎，就更哦更危险。那有智慧呢，马上判断，哎，这个不行哦。那这一种哦朋友，我们就不要交，哎，不要跟他谈论哦这个事情。哎，这样的话呢，他不会影响我们。可是这个善心呢，哎，他就交到哦那个恶知识啊坏朋友哦，然后一直拉拉，结果他哦退失啊，哎那个市场。到达哦，四禅，各位先生已经哦，可以不用吃饭，可以不用呼吸呀、啊，舒不舒服？以我们哦，现在在欲界哦，众生地的时候啊，火不加崩不拉，没有呼吸不忘，对不对？可是修到四禅的时候啊，哎，不用了，不用吃饭，也不用呼吸。不可想象哦，所以哦，
那个初禅、二禅、三禅、四禅，到四禅呢、啊、就很理想。哎，可是哦，有一些人修到四禅，因为太哦太愉悦、愉快、舒服，他就不前进了，不往那个哦菩萨哦菩萨道前进了，就住在哦五境之天，哦在那个四禅，四禅有哦九天呐、啊，本来每一禅都三天呐、啊。可是他加哦五境居天跟那个无想天，哎，就变成九天了。哎，那个五境居天呐、啊，静居啊，静静的在那边居住啊。哎，所以那个哦环境是很好。可是呢，很好的环境呐、啊，你假如说哦，哎，一直啊哦就在那边的话，就变成哦我们在享受福报。那这样的话。哦，那个有那个期限的限制啊，哦，花归八年还是归千年，哦，那时间一到了，还要落入六道轮回，哎啊，所以这个善心呢，哦，一退失四禅以后、啊，他就讲没有因果，哦，没有佛法，那个都骗，在骗人的啦，这个话厉不厉害？所以我们要知道哦，这个跟人家讲说没有因果，那没有因果为非作歹啊，他是不是就不用怕了？哎，咱直接讲哦，哦，你那做安那都安那，那个都是讲因果。哎，啊，你跟人家讲没有因果的话，哎，那开朗办会嘛，无要紧，无因果啊。哎，所以他那样讲哦，就已经违反真理。哦，所以这个呢，不可以。那又讲说没有佛法，这个又毁谤佛了。佛所讲的哈、哦，哎，我们众生努力修可以成佛。那、啊、你说没有佛，没有法，哎，那众生怎么办？都永远当众生啊！哎，所以那个又不合真理。哎啊，所以呢，啊，那个时候啊，跟那个大弟子啊，哦，那个迦叶说呢，啊，现在啊，那个哦，善心呢，哎，就在那个。哦，泥莲禅河河边，我们可以去看它。结果哦，那个迦叶跟释迦牟尼佛两个哦，要你去啊找那个善心的时候，善心一看到哦，远远的看到释迦牟尼佛哦跟那个迦叶一来哦，他生了那个很嗔恨的心呐、啊。结果嗔恨的心一生以后啊，哎，他就是哦这个生身，现在生活在凡尘的身。直接啊，就进入哦阿鼻地狱。直接啊，你看我们都还要死掉才去的哦。那个善心啊，生生陷入，直接哦就进入阿鼻地狱去受苦。那佛就跟那个哦迦叶说，哦，他就是在哦那个无间呐、啊，哦地狱啊住在无间地狱。所以佛一讲的哦，绝对都实现，哎啊，所以不能讲那个没有因果、没有佛、没有法，那个不能说的，所以不能够诽谤哦，那个佛跟法不能诽谤佛法，哎，这个是很重要。所以呢，这个事啊，容易成佛，非呢，哦，善心呢，哦，生就陷罪，就是生身哦，直接陷入啊，哦，那个阿鼻地狱。五早年来居学问呐、啊，哦，亦增呢讨书寻经论。永嘉大师呢说呢，哦，累生累世啊，都一直啊，哦，在积啊那个学问。所以我们从呢那个儒家哈、哦、那一些记载，哦，儒家经典呢啊来看，孔老夫子讲说，弟子啊入则孝，出则悌，哦，然后这个。谨而信，患爱众，而亲仁，行有余力啊，则以学文，对不对？他是行有余力啊，再来学文章啊。可是我们现在把文章哦摆在第一位，然后那个入则孝，出则悌啊，哦，谨而信，患爱众，而亲仁啊，我们都把这一些撇在旁边了、啊。是不是本末倒置？该要注意的、哦、我们都把它放在身边了。啊，那个、哦、不很重要的，你有疑虑的时候、啊、
再来做的事情，我们都把它摆在第一位，所以这个样子就已经本末倒置了，颠倒。该注重的我们不注重，那不该注重的后很注重。老一辈的讲，所以钱为令白不钱为看到回老。这个话呢，各位先生有没有听过？都还蛮很实际的情形，就事实啊，就是这个样子。我们众生呢，就是这个样不知道是聪明呢还是愚痴。那么义真呢，讨书行经论，也曾经呢，那个讨书，那个书就是那个对事理呀、用文字的那个解说了，用文字来解说那个里面那个经文的那一些真理，那个叫书。各位有没有看呢？有一些那个已经呢就是很努力在修持自己的佛性的时候都呢把一些经文然后呢一句一字都把它呢解说文字、解说意思出来，有没有看过？有看经的话呢有一些我们都会去探讨它的意思那个书就是探讨里面的意思那个经里面的那一些含义。那么论就是那个菩萨或是呢那一些弟子们他们互相之间的那个对谈那个论。所以那个论是要比较呢进入那个佛性的一个一个过程。所以呢我们讲说这个三藏三藏呢就是经律跟论论呢就是阿比昙它也是呢非常高的一个法所以永嘉大师呢就讲说呢他也曾经寻找这个经论就是要从经论里面去研究我们那个不生不灭那个佛性本体也曾经做过这个工作。那么分别名相不知修，就分别名相。所以各位前言，这个假如说是正式不修顿法，就是修正式的，从实性实住实行实回向释迦行实地等觉妙觉这样呢正式来修的话，它的过程有很多的名称那么修持过程很多名称我们一般人都会很注重，就会注在那一些名跟那一些功效的上面。那我们一注了那个名跟相，住在名相我们进步的那个脚步就会很迟缓，就很慢有那些很屌的，就好像我们画地为牢在地上画一个圆圈，然后我们站在圆圈里面自己观自己会变成这样所以呢顿教的他直接从凡夫地一下子到佛地所以中间这个过程呢他就不会在意。那一般他正式修的人看到我们用顿教的法门他会很不服气我那修过了十年，你那跳的都过，你过了十年都没他会不服气各位了不了解这个意思？假如说我们是那个按部就班的就像这样的各位先生，或许住在基隆我用步行的地里行行来到咱家爱多久？很久对不对？那个叫做名相我那坐高铁多久？很快对不对？很快我就到了
哎，那个叫做顿滑。哦，啊，你要坐高铁还是有那件？我们都知道啊，有方法嘛，吼、哦，我用方法啊，我啊坐得高啊，哦，很快啊，我用走的吼、哦，现在还搁伫个，还搁伫个金八股咧啊。所以吼、哦，我们就是了解那个法，法重不重要？重要。嘿，我们用法用对了吼、哦，重不重要？很重要哈、哦，就可以达成目标。哎，所以我们呢，现在啊是用呢顿教法门，哦，就是能够顿悟，顿悟呢进入啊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哦，跟我们呢按部就班，哦，实性实住实行实回向，刚才咱来了解些名哦，都已经足的时间啦，卖讲个哦，过去修过去大，哎，所以那个哦。分别名相、哦、不知晓，迄只是啊，唔知影叫佢。他认真好，愈认真，啊愈问你一下愈清，哦啊愈未了解。所以呢，啊这个永嘉大师形容啊，入海算沙，徒自困。各位先生，海里面的沙哦有几粒？我们进入海里面啊去算沙，算会了？是不是吼、哦？还剩下点疲劳啊，个剩未了，对不对？哎，所以呢，我们就是了解吼、哦，一落入明，一落入相，哎，就好像入海去算沙，哦，迄种无了事啊，未讲吼剩了啊，哎，今仔日吼剩一挂，明仔再剩一挂吼、哦，啊，一生这一生吼剩未了，交代吼后生个再剩。哎，总有一生会算完。那海里的沙，我们有没有办法像这样？绝对没办法了。所以哦，不要住在明，不要住在相，所以要离相。哦，明跟相都要离。哦，所以我们只要能离呀、啊，离相，后面两个字呢，不记得了。名称叫佛啊，名佛四个字嘛，离相名佛。以前不是时常跟各位说吗？只要我们离相，我们就是佛，有没有？想起来的，哎，所以哦，那个 CD 送来的要拿，哎，很多，拿回去听。才会记得离相明佛。现在人来给你骂、哦、你都骂一段在那骂的内容，因为那都明跟相、哦啊、你像猪呢，是不是有明有相？有没有？那我们对号入座啊，我像猪哦，生不生气？生气了、哦、那个就叫住在明相。那我们都不住吼、哦，你看那讲出来的那个名相啊，那个空嘴薄舌的吼、哦，对不对？哎，啊，都整个都是空，所以离相了，成不成佛了？哎，很逍遥自在的哦，未去用骂，气也未死，哦，欢喜啊！你敢骂还出气来？哦，啊，我就欢喜，你赶快消一挂罪业，高不高兴？真的被人家骂会高兴吗？所以、哦、我们要学啦，哦，叫妈妈哦，观恶言是功德。永嘉大师说的啊、哦，哦，我们观恶言就是功德，哎，能够消我们罪业啊，哎，罪业罪业红消好不好？真好对吧？哈、哦，哎、啊，所以唔能够气得等，哎，不要再还给他了。一定要给我们消，我们在台上说不要、哦、这样也没巧、哦、所以呢不要入海算沙、哦、切别如来、啊哦、苦苛责，就是呢入海算沙，住在名相，然后如来呢在教化众生的时候、啊、他就叫我们说名相都是假的，不要住。所以哦，永嘉大师说，哦，
我们呢入海算沙住在宁夏，就被如来苦苛责，就被他骂了，说你不对了啦，你修炼不对了，不是这样啦，了解意思吗？所以呢我们要知道那个已经呢跟真理不相应，住在宁夏入海算沙呢跟真理不相应，使他呢珍宝有何益？这个好像在这个银行这个上班，他每天一接触都是那一些钞票，他都算人家的钞票他每天呢都算很多这个几百万几千万几亿他算的下班都不能退本，对不 对, 对，是不是使他珍宝剩下人的啦剩下的都没有一个是我的没有利益所以我们就是不要住在宁夏住在宁夏就是在讲数那个珍宝钞票剩下的都不是我们的从来呢陈邓绝虚显那个陈邓呢就是虚度光阴浪费我们的岁月对我们来说就是没有实际的利益所以呢这个从来就是以往都是呢这个虚度光阴，然后呢觉虚显就是能够呢觉醒到呢那一些都是不实在的虚显，不是实显实践是虚显，就是做的什么事情那个功效都放水流这者也都放水流所以呢觉虚显多年枉做风尘客，就很久了我们呢都是风尘客到呢凡尘来当客人都很冤枉各位姐姐，我们到凡尘来冤不冤枉？还不错卖回答所以各位姐姐，这个我们呢现在都是整个活菩萨来凡尘打当住大，所以在那个冯卫兵的那个时期把大陆的一些庙都毁坏，把那个神像都打破那个时候呢老天就讲说上天借着红卫兵的手把这一些庙跟佛像全部都毁坏，因为呢他们都到凡尘来打当出道，所有政务坐在供桌上的这一些神明这一些佛像他们都已经拜的时候就变成没有那个神明在，神明都到凡尘来打当出道了，所以我们现在呢真的能够呢领悟真理，了解真心佛性又能够实际修根源呢都是已经有修正的这一些坐在供桌上的那一些呢受人朝拜的神明，所以我们要比较以高的程度来要求取喜自己也能够达到，就是呢要利益众生对众生有帮助，可以使他脱离苦海，使众生呢脱离苦海是不是大慈大悲的心？是是不是呢坐在供桌上呢供人朝拜的那一些的使命任务？哇，可不敢意不敢承担嘛，所以我们要承担就是要使这些苦难的众生呢都能够找到根源都能够修正成仙作佛所以我们呢就是要
使自己呀、啊，哦，那个人格啊很清高，然后做的事啊，哎，都哦是可以呀、啊，哎，很高兴的哦，哎，对呢，这个上天有所交代，才不会呢说。哦，我们呢曾经啊，王母莲前啊都有誓言，哦，要把理想实现，生动美化呢这个人间，哦，一定要记得。种性邪，哦，错知觉，哦，所以呢，这个最重要，就是哦，我们呢对本性啊，哦，这个把握不对，那个叫种性邪。我们那个佛种啊，那个种性哦，绝对不能邪哦。一种性邪啊，一有偏就变负面了。它绝对哦，六道轮回，绝对是在哦三恶道。所以呢，不要种性邪。好、哦，我们现在凡人啊，有很多哦，他的种性啊都已经邪了。哦，像我们呢，可以时常接到那个诈骗电话，也可以时常看到哦。哦，那个电视啊，哦，报纸啊，都在呢刊登啊，那一些哦诈骗的嘴脸，他都很年轻呢，也长得都很帅，哦，可是呢，他们就是不务正业，就是要做一些哦危害众生的事，那个就是已经种性邪了，哎，他呢不认识啊，他不生不灭的佛性，不知道，不知道因果。那么这一些人他都没有邪事吗？也不是，哦，所以我们就是了解他们哦，结交啊那个不好的朋友，然后呢被朋友引诱，哦，被社会啊社会的这一些哦可以啊啊享受的，可以刺激啊感官的那一些消费都很高了，啊，他们哦用正常的方式来赚钱哦。都来不及花，所以就用那一种哦诈骗的手法，啊，那个哦是啊，入地狱唯恐不深啊，受罪的时间啊唯恐不长，所以我们以真理的角度来看他们，他们是很可怜的，可是以社会众生的角度来看们，他们是很可恶，辛辛苦苦赚来的钱。哦，这个养老退休金啊都骗走了，哦，那以后生活怎么办？所以很多人哦都被骗了以后，哎，进来自杀，你害不害死人啊？哎，就是害死人，所以他们种性邪啊，哦，已经邪了不正。那我们呢，哦，一定要自己确定，我们呢，哦，这个现象是假的，再多的金钱哦。它也可以用完，很快就用完，那我们不用去用哪一些，哎，这个飘零级的是变量，对不对，哎，我们，哦，很容易得到，哦，得到手的钱，啊，一定不会珍惜，会很容易就把它用掉，那用掉的时候又是造罪，大部分，啊，不会说，哦，拿去做好事，啊，都是他本身要享受，那，啊，享受是不是感官刺激？啊，感官刺激是不是又让佛性啊，哦，承担罪业，对不对？哎，所以一直这样累积下来哦，现在归心归谁哦？哎，拢要底下三恶道来的，可不可怜？很可怜哦。所以我们哦，就是要知道呢哦，这个种性，哎，我们佛种那个种性很重要。一定要很正确，哦，认知啊要很正确，不能呢，哦，哎，那一种，哦，不劳而获的那一些啊，哎，我们不要，所以，哦，也不要，哦，去买那个什么，哦，彩券啊刮刮乐，啊，哦，那个也都不要，因为那个，哦，假如说让我们得到，哦，意外那一些钱财，对我们来说，哦，是灾难，灾难哦，不是好事，啊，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哦，哎，我们就是要哦有一分的劳力啊，才有一分的哦收获，哎，要呢哦来源，那个我们生活的来源啊，就是要哦很明确，很正当，这样的话呢，
我们就不会有对良心啊过不去。那假如说我们对良心过不去啊，表示跟真理不相应那一种事啊，我们不要去做，我们要自己啊就是呢立定那个目标。各位有没有买过彩券啊？我们是用什么心来买？是不是想得到金钱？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不用出那个不正当的心。我们要训练自己呀，纵然有那个陌生人抱了一大堆钱，说要送给我们，无条件的送给我们，我们也要拒绝。无功不受禄，可不可以达到？可以。所以各位都不敢回答，那哪我肚子我敢摸来所以不敢回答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人家要报钱给我们，那么那一些钱一定有问题他本身不敢要了，然后拿给我们，是不是灾难来了？绝对不是好事啊！我们不要就是哪一种意外之财，我们都不要，是不是已经呢很笃定了？生活笃不笃定？意念笃不笃定？修道容不容易？这个叫做不相应。我们很笃定，修道就容易啦。每一样都很笃定，到修道就不容易。可见我们心啊，你看这个心口不一，要训练自己啊，什么都很笃定，修起道来啊就很笃定啊，就很容易那不容易的呢，就是我们还有一些非分之想，就是有侥幸的心理啊。侥幸台湾话叫什么？妖精哦啊，我们都有那种心啊，就是呢非分之想不要有修道呢，不要有你那个侥幸的心没有了就笃定笃定了道就好修所以越简单的生活啊，我们的道呢越容易修心态呢越简单，我们越容易修，越复杂化那就越不容易了所以呢我们了解说种性邪以后啊就错知觉那个所有的知觉啊全部都错了不正确啊所以我们种性很重要。不达如来缘分智我们种性邪啊错知觉呢，就没有办法到达如来的圆顿圆满顿降的那个方法我们圆满顿降如来有留在凡尘，是一种圆满顿降的方法，就是很快的可以呢从凡夫地直接到达佛地，很容易的不困难。那么二圣呢精进悟道心，那个二圣呢就是声闻跟缘觉。那么他们虽然很精进可是他们呢对那个真理的认识就是不透彻，他们只有追求自己觉悟他没有要这个利益众生，没有要度化众生所以他们虽然很精进可是那个悟就是没有没有道心，就是没有要呢那个让所有众生都脱离苦海所以呢二圣精进悟道心。那么外道聪明无智慧，
哦，这个外道，哎，就是呢，在道之外，已经呢，啊，他呢，把那个所有万象都当了心之外，不把万象当成我们真心所呈现，哎，所以那个叫做外道。那么外道很聪明，哦，可是啊，哦，没有智慧。那我们了解这个外道再怎么修都只有五通，所以叫五通仙。他最后一个肉尽通他一定不会有肉尽通，各位有听过吗？我们六通里面最后一个就是肉尽通，我们肉尽的就是全部的烦恼都没有，就是呢，我们的精神啊都不外放，哦，那个肉已经尽了，没有了，没有肉了，嘿，因为我们呢有肉，精神有外放，还有烦恼，所以我们进入啊六道轮回。那我们呢已经到达都无肉，哦，了解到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已经哦可以摸到它了，叫做无肉。上个礼拜我们不是有讲那个洗澡吗？有没有？还记不记得？哎，就是呢，啊，是洗尘呢还是洗体？哎，洗尘，哦，洗那个灰尘垃圾。可是灰尘啊，它是无知啊，哦，无知之物。那洗体，洗身体，身体是四大假合，所有风土，所有风土是无情之物。哎啊，他们都没有知觉啊！我洗澡怎么会有知觉？就是有那个触的感受，所以呢，他从洗澡哦就领悟啊，哦那个无肉，啊无肉呢就是啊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所以发现明了无肉，发现明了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已经注重在本体，所以他成阿罗汉。已经呢进入无生法忍，阿罗汉呢就是啊得到无生法忍，无生没有生，哦有生的是我们身体，没有生是佛性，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没有生，没有生就没有灭，啊他可以把心啊已经安住不生不灭的真理上面，然后不动，哦这样呢就叫阿罗汉。容不容易呀？那我们也要发现，哦，我们每个人都有如来，都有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只要我们发现，我们把它安住，哦，把心安住在不生不灭真理上面，然后不动，不起心动念，那我们也可以到达了，哦，就已经是阿罗汉。然后我们又哦度化众生，哦进入了菩萨，这样知道吗？哦，要多听啊，就会很熟悉。哦，就是这样的过程。哦，进入啊，哎，我们那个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叫无漏，然后我们又呢，哦，想到众生这么可怜，度化去利益众生，这个就叫菩萨。所以哦，只要那个发心一出来，就已经有这个名了。我们不要去追啦，哦，不要追说我是菩萨，不用追。哎，这个假如说跟人家讲我是菩萨，你可以断定了，你就是众生，你是凡夫，这样知道吗？哎，所以菩萨佛不会说哦他是菩萨他是佛，不会的，哦一说了以后啊，他绝对不是，这样懂意思吗？哎，所以我们呢在凡尘哦，哎就是要了解到这个真理。因为哦，真人啊不露相，露相哦非真人，哎，所以哦那个寒山舍得啊，被人家一认识了以后，他就赶快哦逃到山中，哦躲进那个石头里面就不见了，别再个地狼啊，哦啊那个风干老和尚，他是阿弥陀佛来转世，他被人家认识了以后也不见了，所以哦只要那个哦。哎，让人认识了，哎，他就不能再呈现，
哦，不会说呈现的时候啊，人家在吃哦，这个就是阿弥陀佛了，没那个代志的，这样了解吗？嘿，所以哦，我们在修学的时候啊，哎，就是努力达到，什么相都没有，什么相都没有，就是最高，最高的哦那个程度，哎，到不离当处常赞叹，跟那个哦十世古今啊不离当念。就是呢，万念放下，一念不生，把它连起来哦，各位先生，干两条，哦，都是在讲一件事，一一痴啊，哦，一小害，哎，在讲哦，这一些恶圣啊，精进无道心，或是外道聪明呢，无智慧啊，这个呢就是一痴啦，哦，有够功足功的，哎，像我们哦，这个。日常生活之中呢，也很多哦，都有这一种这个不够功的哦，那个做法跟那个念头啊，然后在我们生活之中呢，都时时在呈现啊，啊，我们也都不承认。所以呢，哦，我们要了解，哦，那个很笨的，我们不要去做，哎，做的呢，就是要聪明一点，哦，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么一小害呢，哦，就是啊，让人啊对他哦这个产生呢这个可怜的那一种心态，哦，不是说我们害怕，而是说为什么你不追求哦那个最上圣的可以成佛的哦那个哦很容易啊，你为什么不追求呢？哦，他做这一些。哦，那个哦，恶圣的事啊，只要利益自己、自私，然后呢，那个外道啊，哎，对一些呢，哦，不正确的那个哦见解啊，哎，都自以为是，然后还护恶不迁，是不是叫人家呢？哦，这个很哦易小害，哎，很多人哦做出来都会那个样子。那我们透彻了解真理以后来看他们，哎，真的是叫我们哦，这个易于痴啊，哦，易小害。还剩下14分钟，哎，给各位哦，这个问问题，各位有问题吧？好，来来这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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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下是要这个要哦。好，好。刚刚讲那个龙影哦，跟我们那个观世音菩萨的龙影有没有同一位？哦，不一样。不一样。哎，那个完全都两回事，完全哦不相关，不相关。不是，还有问题吗？好，请说。那个罗侯罗，他不是已经他过了无间地狱之后。他就释迦牟尼佛说：“把罗侯罗，这个是善仙。”他不是他儿子罗侯。那个哦，善仙是他菩萨修菩萨道的时候的儿子，罗侯罗是他成佛时候的儿子。他是哦，那个修密贤，秘密呀、啊，就是他在做什么哦，不给人家知道。他在修持都是密显第一呀、啊，就是罗侯罗，啊，所以他表现出来哈、哦，就是很仗势啊，克谁？我老爸在做婚呢，哦，啊，我一定哦，先婚嘛无问题啊，嘿，那个哈、哦，他在那个未曾有一年间啊，嘿，他就是这样啊，哦，那个当小沙弥的时候啊。他父亲教他研究道理，他说：“唔免，我只少会吼记袂掉，迄时间拢过了。欸”然后吼、哦，阮老爸咧做夫啦，我一定吼、哦，阮老爸照顾我嘛幸福啦。然后释迦牟尼佛跟他讲：“我家己都照顾未了，我家己啊，我顾下你。”所以那个未曾有一年经哦，很有意思、啊欸、所以吼、哦，那个修密写。就是秘密的在修了、欸、外表形象不让人知道、欸、密行第一。那这边讲善仙是他当菩萨的时候，因为那个释迦牟尼佛、哦、还修500世的、哦、忍辱仙人，在菩萨之前、啊、
还有五百世的忍辱仙人，哎，啊，仙人之后才修菩萨道，菩萨道之后才修佛，所以哈、哦，那个经过啊，真的是三个二乘比劫啊，非常久。哎，啊，有经过那么久的修正哦，所以才无所不知啊，无所不晓。啊，现在都是示现啊，就是要来带领哈、哦、众生修道，哎，让众生都成佛。哎，是这样的。还有吗？好，请说。那请问一下，像我们时常要提醒说，万念放下，念不生哈、哦。那跟譬如说，我们时常心中默念三宝、那五字真言或者是念佛号，这差别是？哦，因为哈、哦，我们要了解到这些法门呢，都是要降服我们的妄心。跟呢啊，这个我们的杂念，哦，它的重点呢、啊，就是要先让我们那个神散乱的神，哦，精气神啊，那个能够灵济，先灵济、啊，要做功夫才做得来啊。哎啊，所以我们呢，这个默念三宝，哎，我们求到了以后就可以用了，哦，啊、那个哈、哦，我们要哦进入到性理心法。是要我们先有根基，要先自己呀、啊、打根基呀、啊，把这一些散乱的精神啊都能够集中，然后集中以后我们来做，哦，才能够呢使我们那个啊、不生不灭的那个哈、哦、真心佛性啊到达清净，一清净了以后啊才有办法回归哦那个本体里面。那假如说我们都还很散乱，精神都很散乱。那离得很远，哎，所以我们哦，对呢这个心求道的哦，还是对没有信心的，我们还是要哦，他能够呢直接啊，就从三宝入手，那个是很真实的哦，很实在的，可以除掉哦我们一些妄想杂念哦，这个是先哦把那个神啊集中，然后呢在哦修持性理心外以后啊。哎，那个杂念，哦，我们刚才有说，他、啊、那个妄念啊，只要我们不起心，妄念就没有。哎，那个是有一个程度以后，哎，才这样做。还有吗？还有八分。有就问啊，哎，小事也没关系，都不要拍谁。好，请说。可是以前我不知道为什么会听到变成王空。好、哦，好，请坐。会听哦，性理心法听到王空哦，就是哎，可能哦那个机缘不成熟了，哎，可能我们哦这个听的时候啊，就是没有去领悟，因为我们的那个佛性哦，那个本体啊，不生不灭啊。它没有显像，看不到也摸不着，啊，所以哦，那个都是需要，哎，我们哦要心领神会，哎，就是要用哦很真心的去哦面对它，啊，所以慧姐在讲，哦，假如说我们没有启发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我们对这个虚空啊，这个虚空叫完空，那我们有领悟了。哦，有领悟啊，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而且我们有把它培养了以后啊，它会扩散到整个虚空，这个虚空呢就不要变成真空，不是完空，是真空。然后我们佛性啊，哦有，可是没有形象，叫妙有，哎啊叫真空妙有。那我们要哦认识自己啊，不生不灭的佛性，哎，人家说。阿伯，你跟我讲话嘛，你就可以跟他讲，说你现在不着有，然后也不着空，不着亦有亦空，也不着非有非空，离世俱啊皆百非，那个就是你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因为哈、哦，在这一种状态之下，是有呢，还是没有？
是不是都连想都没办法想，没办法想，没办法讲，叫做不可思议，不能用头脑来思，不能用嘴巴来论议，那个就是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那所以研究性理心法，就是要先把这个先确定，确定了以后，我们从有为进入无为。因为呢，开始的时候我们用很强烈的意念，万念放下，万念放下，这个叫有为。那做到很习惯的时候啊，就已经不用再强烈的告诉自己也要万念放下，万念不用，它自然就放下。好像我们学开车啊，你用排档的开车，一定要先开始在头脑里面先想我要先踩左脚离合器右脚加油，然后呢手就要排一档然后离合器慢慢的晃，然后油门慢慢加，它车子就会动动了以后要赶快离合器踩，赶快排二档然后呢速度30了赶快排三档40赶快排四档，是不是？是不是有为？当我们开了一段时间已经在路上跑了这个几年了以后，有一个人突然问你：“你安那变个四档哎？”你真的不知道啊，对不对？唔知安那，就自然就变四档啦。速度若去第二万外，你就自然变三档，对不？搁较慢了，二档。踮起来了，要行到来一档，迄拢唔免讲。那个就叫无为，所以我们从有为啊，就进入无为，复合真理，这样了解意思吗？不是说有为都不对了，因为我们要了解说我们养成这个养成一个我们习惯性的时候，像说我们小孩子吃饭，一定要让他自己吃，先用汤匙啊，伊家己揩，到尾啊，爱家己压低。啊，伊一半白里来，一半白里外靠，对不？唔通养，我们小时候也是这样过来的。慢慢啊饿啊，都习惯，对不？习惯就拢个白出来啊，对不？对不对？现在我们还要不要再去叮咛自己呀？唔通白外靠嘴，要不要？不用了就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了解的时候呢，很多都是从有为，你做到已经习惯性的无为不要你去想，自然你会做。那有一些呢，我们习惯性的不好的，跟真理不合的，一定要把它改掉我们修道修得改也，改那个不符合真理的一定要改掉，那个没有很强力的那个意愿改不了，因为我们那个习惯性深根蒂固，主连理连就这样，你怎么这样？不知道，我们时常会遇到的这一种现象，对不对？不知道，那个就是习惯性。那我们习惯性跟真理相合的不用改，我们把它留下来。所以六祖也有讲说，我们这个佛性不生不灭，我们要去学，学到让它都习惯，习惯所有的一切都从佛性出来，整个呢都从佛性出来，所以有如习性，有没有？六祖讲有如习性，你去学习让它习惯就变成了整个都是佛性那个恒沙那个妙等自然就整个出来，因为太多了，所以用了恒河的沙来比喻我们的行为全部都是佛性出来恒沙妙等，不是时常看到那个就是在讲这个人我们所有的行为都从佛性出来，叫恒沙妙等。还有两分钟，还有吗？好，请说。好，后学在做万念放下的时候，觉得可以进入，但是问题是，后学想做跟圆通嘛，然后跟圆通不晓得为什么做不太起来。好，请坐。
这个做万年放下跟耳鼻咽喉哦，只要把它区隔，就是你做万年的时候不要去管耳跟咽喉，做耳跟咽喉的时候不要去管万年放下，把它分开就好了。那做耳跟咽喉哦，各位前人假如说哦，做那个万年放下，那万年放下哦，只要你这个时间久了，因为哦万年放下时间一久，我们那个觉性哦，那一种不离当处常湛然，那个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呀、啊，它自然而然一直延伸，一直宽广，哦，所以那个灵敏啊，会很呈现啊敏锐的程度，哦，比如说我们已经在这种状态之下，然后呢，哦，在蛮隔得蛮远的地方，哦，有人哦突然在关门，嘣，我们会。吓到，那个就是神呐、啊，嘿，吓到是咱的迄个神，元神，就是咱不生不灭迄个佛性本体。所以我们就了解说，原来我们的神已经到达那个地方，已经出来那个地方。那我们周耳跟圆通呢，也是这一种状态，就是把我们哦局限在身上的，我们一般都认为佛性就在身上，可是那个耳跟圆通啊。就是要把它整个扩充到整个虚空，哦，所以尽虚空遍法界、啊、都是真心佛性。然后那个呢，耳根圆通啊，从开始啊，哦，静静的、慢慢的延伸，一直啊，哦，到达很宽广。啊，不要贪啊，哦，要到我们哦自己呀、啊，哎，能够哦了了分明的程度，才慢慢熟悉以后，才慢慢延伸。哎，这样说正确了，哎啊，所以不要同时做了，做的时候呢，哎，一定要分开，这样才有效果。